看主子那儿挪口气去哈。童玲爹带我们去找木耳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。哎，有底下哈，看到的。啊，妹妹，第一次吃木耳，野生的木耳，用水发一下会长得大一点，像有一点干。野生木耳，好吃太阳大就干。这小木耳发到哈，好几年才能发。这树上，真的好多哦，好白色的。也不是有木耳哈。你好，可不可以敲？就让你吃。没得，不敢吃。下面还有好多。嚯！我下面长势哈，长了几分了都，有点大哈。他们喜欢这种阴暗潮湿的环境。这是么子树啊，童玲爹？么子树？积木。积木。是么的？就是以前他们在这里的时候。哦。这是一棵死树，枯了。这树死了之后，它们然后产生那个菌子啊，就开始长这个木耳。木耳菌。边上还有好多小的哈。有养毒菌的呢。那有。你穿的鞋子，看到那个就干的，对接好像。只有死树、枯树上才有，生树上没有。啊。好香味的嘛，家这菌子哈，这菌子可以吃来没？吃来没？好香。这头好舒服哦。呼吸的空气都在外舒服噻。体验那种荒野求生的感觉。对，好稀罕。你像我那儿都不属于真正的乡村农村，您这还是真正的农村。有些粉丝讲到您这儿还体验一段时间来哈。一袋优质的，这像松柏树啊、葱树啊、沙树啊，往哪儿长的？良姜。良姜，这跟现在长得跟生姜很像。也是根木。栽到花盆里面去。你把它摘下来。现在只是个花苞，还没打开呢，闭合的。哪把摘回去，它都是花儿掉的，枯萎的。这不是就把蜜在屋呢，它可以有些把盘掉，可以判断它。一个小球是1年。发现一株黄木耳。
有，全部是了。点上来了，哇，好大啊！是较大，快快的。这里是几分别？这白色是么的？什么的？么子菌哦？么子？有点大呀。啊，这块好。好多女孩。这个都今年吃的，今年也在这个了。好大。有和锅呀哈。是。好，我让它先推上那就没多大，一样大。地上湿的2块钱。那个是好又又打滚了。哎，降温它在。哥，你好 happy 呀！年龄都大了，10岁的哦。10几岁的。哦，10几岁的。哇塞，密密麻麻的，还有些小的没长大，黄的黑的都有。夏季要越滋润，长得更大。认不到，不敢吃。很高深。这个是草药，童年妈他们会挖这个草药。那里15啊。哦，那个。地方不长，长的地方就不稀奇了。啊，观察是比较乖的哈，寄生到这树上的啊。我爷爷也比较乖。有水好紧了哈。它长得很快的，长到树上，给它全部长得密密麻麻的，到时候树就晒不到阳光，就死了。寄生的。那旁边那个树已经被它往死了。啊，连续哈，这都死了哈。往死了的。好多菌子哦。起码有1、2斤。嘿嘿嘿。等你妈。等你妈。今天去给人家做工了，刚回来。我给你剪了。我给你剪。不重是吧？有点重。有点重啊，这个。对的，这是么子？猪草。猪每天要吃的猪草。你喜欢的菜。你还可以打包啊。打包回来了。锅是锅，这是锅的。童年爹家的猪都是吃的猪草，你看吃的还是这个折耳根。这就好啊，你能洗不它？人家没那病的，然后就把钱给开的，来我就没那人都开，那不是，那没也不是你开啊。哎呦，干着了，那不是，要不干大。这是好大，啊！我们把它割的，回家呀。你包哟。是的。十几年接大包，那个那个几天就要。